好，第23天。好，10分的不满。我们记得周4要去买肥料。然后我们的那个菜 ，OK， 菜在这里。捆菜。小麦。没事，这些都可以酿，虽然说会有点小亏啦。哦，我又把菜收回去干嘛？这个是这个菜，辣椒。OK。哦，对，然后还有啤酒花，啤酒花。OK， 这个是我不要了。然后到时候再补上小桶。OK， 那这个要用好久。没事啊，亮一点，我们就慢慢弄就好了。
OK， 只剩399，有够恐怖。消耗速度太快了啦！我这样用动物已经要下班了。这个任务真的很难解。好，找一下谁？找乔迪啊。确认一下是不是他？他要什么？乔迪是什么？哦，乔治哦，不是乔迪。马尼。好，明天有锄头的话，应该来得及哦，来得及疯狂种一波。看他卖什么？哦，好便宜哦，也没有，其实有点贵。这个配方。这样我可以买了，这个的话先不买了吧，钱不是这样花的。可以拿回来吗？不行，哇，好浪费啊！这样有剧情吗？没有。不过可能剧情也还没开。然后他的甲，爷爷不知道跑去哪里了。爷爷有可能去哪里？我想一下，他不是脚不舒服吗？那可能去看医生吧。真的呢，我随便瞎猜的。不过好像也算合理吧？啊，这样子有点不太吉利。他说给乔治一个辣椒，我真很怕给错呢。让他们贴太近了。马鲁，我有点想追马鲁好，那我们追马路好了。看一下。哦，他没开店。星期，我怎么觉得？哦，对，星期三，反正星期三他们都没办法去那个，没办法去。哦，我看到了，我已经看到了。他们没办法去杂货店，所以星期三理论上他们应该都会开。然后矿的话，其实我比较缺金矿。先烧点铁吧。然后小挖一下，不要挖太久，因为家里很多事要做。看不清楚，不过今天运气也不好，也挖不了多少，稍微看一下而已。有啊，其实我看到一个。
只有你一个人还敢嚣张啊！哈。因为我们其实我想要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想要做一个小房间，里面有办法出300多个楼梯的小房间，然后固定某个时间我们就下1000层逛逛，然后下1000层我们就可以拿到抚摸机嘛。理论上应该再怎么衰，我下个3000层应该也可以拿到抚摸。3000层就是1000层下3次，分3次下，应该可以拿到抚摸机吧？3000层应该 OK。那我们金就意思挖一下而已，因为我们家里还有很多杂事没做。我现在回家，动物也都在睡觉，其实也不能干嘛。我们制作那个复制宝石的就需要用到，对，我在等这个，在等这个东西好。好了。因为我们不等这个好的话，明天很难爆种菜，那个洒水器是做不太出来的啊。不过应该再用点1矿的，没差，1矿不急，我们也没有要卖。马的话就算了吧，反正我处理农务也没有到很顺。我说骑马了，骑马没有到很顺。那个数值就现在开始就比较不急了，因为主要是我没有那么，我感觉我数是够了啦，可是我没有那么多东西可以酿。好，然后树叶采集器。啤酒花，一样老规矩，我们这个放这里。7个应该够，7个应该够。好，这个我们不要了，不好看。我们轻松玩就好，我们不需要那么多那个。然后这个也不好看。我们还是得囤一点货。有时候用到这个没有洋杜菌，像爷爷他那个菜就需要洋杜菌。但是因为我们也没有科学怪人喜欢的东西啊，所以没办法冲到3等。我们跟科学怪人的好感是1等。如果不是科学家的好感就1等。如果他3星的话，他可以送一个料理给我们，就是料理的食谱，可以让我们去送给那个乔治。科学家啦，不是科学怪人，这样讲很失礼。所以现在我们目前是没有乔治最喜欢的东西。然后动物的话，有时候没办法照顾到耶，就算了吧。我这里可以直接上去吗？好，这边可以。那这个敲得掉吗？好，我知道这边可以了，那我知道了。我有点想把温室搬过来，比较好看。
因为相同的地形我们不需要有2个啊，2个有点累赘。但硬木的话是这个农场的特色，可是我不接受它的特色，也没有啦，就是没有办法我没有办法疯狂砍树啊，太累了，而且有点无聊。OK， 家里的树都还没长，好，目前这样，然后这棵我也不要了。酿酒的话，就是能量多少算多少。好，然后剩下的部分我们可以继续挖矿。就算不挖也好歹烧一点。不然真的需要的时候就麻烦了。因为像这一定都要烧很久。刚好。那因为我们小马没有在巴士站，我们要早点回去。哦，我要打这个，我想要他的帽子。没有。好，我们早点回去了。有啦，应该这次有全酿到，因为我们有提早来摆箱子，我们有提早来摆桶子。好，这边刚好有。OK， 希望强迫症放着不要介意，因为我操作其实蛮卡的。我的那个嘞，还行吧。OK， 这也好了。但离1000个楼梯还好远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就慢慢弄。为了抚摸机，这样的感觉是最不需要看脸的方法。我下3000层，如果真的没有抚摸机就算了。做一个房子专门在做翡翠的，应该一间房子可以做200个楼梯吧，一个周期。目标啦，这是我目标。好，竟然破6位数了 ，OK， 还行。那我现在应该已经确定100%，260个桶子了，不止，可能超280吧，大概280个桶子。然后2、3天就这样，280个桶子。